障碍家族回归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请你喝饮料，扫一下这个假人啊。我们班同学都很乖的，不然发疯了。你站起来，站一下。窗边的那个同学，你怎么不站起来啊？又是假发，又是戴帽子，太假了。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了，这么小就开始脱发，谁让我想戴帽子的？可以哦，多亏你聪明，再请你喝喜茶泡饮茶。哇，好喝哎！加什么的，好上头，是吧？一瓶用一整颗柠檬，还有独特的鸭屎香风味，一糖又好喝，是上头。我跟你说，都夸我聪明，为什么？刚刚我在下面染发，不是你给了我一个假发吗？不是啊，难道是？